这节课我们学习三极管的电动应用。接下来我们分析 NPN。接下来我们分析 NPN 与 PNP 三极管。图一为 NPN 三极管。当我们的 B 开关 SW1 断开时，我们三极管不导通，相当于 C 与 E 之间开关断开。那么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 NPN 的三极管。当我们的 SW1 断开的状态，代表我们的极极没有电压，也没有电流，相当于 C 和 E 断开状态，就是开关没有闭合。那么这个时候测量 C 和 E 的话是无穷大，那么走抗非常高。再看一下图二，当 SW2 闭合时，我们的电压会经过 R4 电阻提供一个偏置电压，这样就会产生 IB。我们这里有个5伏电压，通过 R4 5K 电阻，再通过开关直接送到我们的极极。那么极极得到一个正向电压，而且这个电压又比发射极要大。我们常规来讲要大于 0.7 伏。那么现在是5伏，这么过来完全大于了 0.7， 所以我们的三极管就会导通。导通之后，我们的 C 和 E 之间相当于一个导线直接接地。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 Q2 C 与 E 之间导通，这个时候 C 与 E 之间可以看成一个开关，那么就会形成 IC 的电流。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发光二极管就会点亮。那么接下来我们分析一下偏 P 的三极管。图3为偏 P 三极管。当我们的开关 SW5 断开时，三极管不导通，相当于 E 与 C 之间断开。我们看一下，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 SW5 断开，那么 PNP 的三极管它的电流方向通过这个5伏，通过电阻二极管会流向我们的极极。那么这个时候极极是有电压，但是它的电压和我们的发射极之间压降没有大于 0.7 伏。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极极没有电流，它只有电压没有电流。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发射极和极电极之间就相当于一个开关没有闭合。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整个电路当中没有电流，我们的发光二极管不能点亮。再看一下，当我们的图4 SW6 闭合时，我们的电压极极经过 R8 电阻到地产生 IB 电流，那么这样 E 与 C 之间导通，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 E 与 C 之间可以看成一个开关导通，那么这样就产生了 IC， 发光二极管就会点亮。那么这个电路我们看到，如果我们的 SW6 闭合，那么我们这里积极的电压就会通过我们的电阻直接导地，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有了 IB， 有了 IB 的电流，那么我们发射极到极电极的电流就会产生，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发光二极管就有电流了，那么自然就会点亮。如果我们的三极管导通以后， E 和 C 之间就相当于一个开关直接导通。那么我们再看一下，我们 PNP 的三极管多数人都很难理解，如图5所示，内部结构类似于2个二极管，然后在 E 之间输入一个电压，那么我们的 B 就有电压。我们看一下，那么如果这个地方有个5伏电压，通过电阻二极管内部二极管就会过来，然后这里电压是 4.5 伏，因为三极管的内部有一个二极管，那么这个二极管的压降一般的都在 0.5 伏范围之内。那么这个 4.5 伏，但是它没有达到
我们的 B 小于 0.7 伏的条件，那么当然就没有 IB 电流，所以三极管处于截止状态。那么这一点我跟大家重点介绍一下，就是说如果我们的三极管这是 PNP 的三极管，那么如果你想让这个三极管导通，那么我们的 B 的电压要小于多少呢？ 0.7 伏，也相当于可以这样理解，就是说要大于 B 0.7 伏，我们的三极管才能导通。那么在这个内部的结构可以看到，这里是5伏，通过电阻线流，那么通过二极管过来，那么我们的 B 极只能有 4.5 伏。那么这个时候没有满足条件，我们讲的我们的 B 要小于0.7 伏，也相当于要大于 B 0.7 伏，那么我们三极管才会导通。现在它们之间只有 0.5 伏的压降，所以三极管不能导通。那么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重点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说这里的电压通过电阻，通过内部二极管可以到达我们的极极，那么这个大多数的人都能理解，因为这个二极管是正向的。但是有一些人不理解，我们这里的电压怎么可能通过我们这个二极管可以下来呢？那么我这里重点讲一下，我们的这个二极管它是非线性的，你可以理解为它是一个稳压极管。那么我们的三极管只要是极极有 IB 产生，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的这里的电流就会穿过这个二极管，可以直接下来。如果你不了解的话，你可以认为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画成一个稳压极管。那么稳压极管这样就可以理解，直接可以导通。那么我们的这个二极管呢，我们常讲的是类似于这种二极管，实际上并不是二极管。那么这就是我们三极管的电动应用。我们再看一下，在主板中，我们的三极管主要是做一些信号切换或者是电压转换。那么头一，如果 A 点的电压大于 0.7 伏，那么我们的扣2就会导通。我们看一下，如果这个地方有一个 slip S4 in， 这个电压如果要大于 0.7 伏，那么我们假如说 0.7 伏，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有个5伏电压，通过电阻可以下来。那么如果这个极极电压大于了 0.7 伏，那么我们的三极管就会导通。导通了以后 ，C 和 E 之间可以看成一个导线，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 B 点电压就没有了，就是0伏。那么如果 B 点是0伏，我们的扣3就不能导通。为什么？因为这是 NPN 的三极管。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的极极电压一定要大于发射极，要 0.7 伏以上才能导通。那么现在极极是0伏，发射极也是0伏，所以我们的扣3不导通。那么扣3不导通的话，我们这里的5伏通过这个电阻线流以后，就会输出一个电压多少呢？是5伏。那么它是这样应用的。那么再看一下这个地方，另外头2，那么 A 点有5伏电压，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里面有2个三极管，一个是 PNP 的三极管，一个是 NPN 的三极管。那么接下来我们分析一下。那么首先这个地方是5伏电压，5伏电压会送到我们的发射极，再通过电阻这么过来，也会送到我们的极极。那么这里也是5伏电压，那么我们的发射极也是5伏。再看一下这个5伏呢，同时也会送到我们的极电极，也是5伏。再看一下，那么假如说我们这个 slip S4 这个信号没有电压为0伏的话，0伏，那么0伏的话，我们下面这个三极管是 NPN 的，那么极极没有电压，那么三极管就不能导通。不能导通的话，那么我们这里的这个偏僻的极极电压也是5伏。
那么现在积极电压5伏，发射极也是5伏，所以我们的这个三极管扣6不导通。那么不导通的话，我们低点的电压就是0伏，它是这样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当我们这个地方的电压大于0.7伏，那么再看一下，那么刚才就讲的这里是5伏，那么这里也是5伏，那么这里也是5伏，然后这里大于了0.7，那么这时候呢，我们三极管就会导通，导通了以后，就相当于我们的极电极和发射极之间就成了一个导线，成了导线。那么原来这里是5伏的，现在变成了0伏。那么变成了0伏以后，就相当于这个电走这里接地了，0伏就接地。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地方5伏和这个10克电走，再和这个电走进行分压，那么分压就可以分到一半，2.5伏。那么分到2.5伏以后，我们再看一下，因为我们的 PNP 的三极管导通条件就是发射极一定要大于极极多少呢？0.7伏。那么现在这个发射极是5伏，然后极极现在是2.5伏，那么这个时候满足了条件，所以三极管就导通，那么这个地方就可以得到一个5伏电压。